大家好，我是大海，我现在在大兴安岭一个山脉里面，这里呢发生了森林大火，完了我们好几百人呢来扑灭这个火场。大家看见前面这棵树了吧？这个树砍掉了一层皮，咱们再来上它的后面看一下，后面也砍掉了一层皮，它的左右没有。大家知道是什么意思吗？大家记住了啊！我告诉你，这是知识点来了。因为这个火场啊，面积是非常大。这个火场呢，现在有1000多人，有1000多人嘛，都是每一个单位，比如说有一个单位有200人的，有300人的。完了，但是每一个单位吧，守一段火场。这个呢，就是中间的分界线，从这个位置开始，就是别的单位的了。完了，这边有一个帐篷，这个人呢就在帐篷里面看着。完了，再往下走好几百米，还会出现一个这个。完了，从这面开始，这是个分界线。这个人呢就是另外一个单位的，他就开始守了，再往前，一直到那个单位。一般这个一个单位的长度呢，应该在200米左右。看看守这个火场，他住在什么地方？他晚上就住在这里，但是也是非常，就相对非常也是不安全的，因为这个火呀，说不定什么时候他就得过来，但是也没有办法，也不能离太远了哈，离太远了，要是晚上起火了，也看不见。白天呢，就是在这里面坐了，完了守了这个火场。像这个火场啊，我还得跟大家说一下，这个火场看见这个土地了吧？这条道呢叫隔离带。以前这个土地呢，这个地呢全是这种草皮子，但是为了害怕这里面这个火呀，蔓延过来，就是把它这个草皮子从中间给扒开，给它卷入到这个火场的里面。火场里面这个里面啊，它基本上已经都着过火的了，就是愿意怎么烧就怎么烧，就把它给放弃了，不让它再从这个里面再往外面再烧了，因为再往外面烧，你看看这就是非常大，就无止境了。所以说这个火场的面积还会扩大，整个现在一个火场啊，这一圈啊，已经全把这个隔离带给扒开了。所以说现在就是守火场，完了守火场啊，晚上还得清理火场。到时候咱们晚上再来看看啊，晚上看这个火场是怎么清理的。现在我们开始清理火场啊，看这个清理火场是怎么清理的，拿着这种专用的工具。是。专二宝，用工具。海龙，照着下来，把水滴了下来。不要照人啊！对，咱们的看这个工具，看见工具了吗？就是前面焊一颗，后面焊一个，又可以砍，又可以刮，就是这种工具。这里面实在是太呛了，这个脸上啊，要是不带这毛巾的话，就容易窒息呀，容易憋坏了。像我这什么也没带。你戴口罩了？你看看，这都用那个泡棉袋把脸套上了。着了，快点，给打灭！快拿那个20的刨吧，越刨越行。给它扒了一下，不让它过来，只要不过线。让它先往那井里面着。还是你把2泡泡泥好使。我这个给它埋上。棍肯定是不行。这面过来了，这必须整个洗。这过来，这下过来可就完了。这必须跟这个过来就完了。这下过来就完了。这个这一听火非常。这着过来之后，要是这个地方着了，就直接进山里了，就进这个森林里了。因为这个里面现在已经过火了，里面已经烧完了，烧完了以后吧，让它往里面烧就不怕了，就怕现在再往外面烧。哪还有啊？这起来了。这块还没事儿，让它往里烧。往里踹。
拿这个专用工具往里再刨一段。使劲跑，又是，使大劲啊！